Hello， 大家，我今天呢要去跟 Steven， 我们要去拍一个 Ontario 那边的一个楼盘，然后我们会去拍一下那边的介绍简介，做一个开头 intro。我现在要去办公室里面找他。哇，我今天一定要纪念一下，我第一次从我们家走到 office， 开车到 office 没有用 GPS。有点小激动，然后今天不用带客人，所以穿的比较随性。完了，要让他们先来开门。耶 ，Steven 来给我开门了，谢谢，感谢。他 asking price 本身就蛮高的，这个圈呢。You can give me a call back, and it can sell probably way more than you listed like in 2019. I love. 对。接触的观现在来派我拍公园儿。哪儿哪儿哪儿？你给我指出来。这个什么都没有。他们已经要动工了。的那一家嘛，左转还是右转？直走左转，前面0.2嘛，对对，就是这个左转。十分钟，对，我给你们，你老婆，你俩老婆都买两盒。没事，我每一个都买。这是左转。新开的一家，可好吃了，据说是。是之前在。就一圈一圈的，长得可美了。在二百那个吗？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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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9分钟能到。9分钟左转。找到了吗？我就是那栋，那栋是本地，我没有听过。那栋是就是那栋就不是了。那个 Jimmy John， 哎，在对面。对吧？哎 ，Mochina 关门，星期一，所以我们来喝 Starbucks。走了，各位。Sayonara。拜拜。Bye。充实的一天又结束啦，现在回家吃饭。哇，每一天感觉都早出晚归，但是非常的充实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也到这里啦。哇，没摘口罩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啦，其他的我们就下次再见吧，拜。